陈意涵出生于台湾，她的作品并不多，但是各个角色都深入人心。印象最深刻的也一定是那一双扑闪扑闪的大眼睛。她笑容甜美，长相清纯的她，曾经是所有宅男心目中的梦中情人。但是女神的恋爱道路却是没有星途那么平坦。据悉，从中学起开始恋爱，据不完全统计，目前大概已有47任男票了。她曾坦言：“我不敢数，恋爱长的3年，短的3个月，3个月是忍耐极限。”真是让人不敢相信啊，这姑娘居然交了这么多男友。比较有名的绯闻男友就是彭于晏、赵又廷、陈楚河、陈柏霖等。陈意涵是可以为了爱奋不顾身、毫无保留的那种类型，只可惜她一直都遇不到一个同样可以为了她奋不顾身的去爱的那个男人。如今已经34岁的她，但是感情上面还是未知，希望这个渴望爱情的少女能早日找到真正爱她的人。